以下主播吃红油猪脑花太香了，看得我口水都咽饱了，也想尝尝。有喜欢吃猪脑花的吗？觉得味道咋样的？评论区分享一下吧。红油猪脑花，一个脑花一头猪，蘸点红油。真香啊！在红油里边给它滚一圈。你们爱吃猪脑花不？最后一个。哇，太香了！人间美味。哇，好香啊！